大家好，我是华小妹，今天我们来做个南瓜馒头。南瓜切皮，南瓜切成片，这是我需要的主要食材。切好的南瓜片倒进破壁机里面，加40克水，南瓜打成泥，面粉放入和面机中，加2勺糖，5克酵母，按下和面键，倒入南瓜汁，和面结束，再按醒面键恒温醒面，1个半小时后，面团发酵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撕开面团可以看到密密麻麻的蜂窝状，面板上撒点面粉，防止粘连。揉面可以使面团里面的气体排出。切成你想要的大小，揉小面团，再揉一下面团会更加的柔软筋道。揉成圆形小面团，用线绳捆成8瓣，就可以做出可爱的南瓜型馒头。Sing your favorite song along with all the raindrops falling. 放入蒸锅中，半个小时出锅。南瓜形状的馒头是不是超像南瓜？松软有弹性。掰开馒头可以看到均匀的密集的小孔，证明馒头发酵的很好。南瓜馒头就做好了，像不像南瓜？还有什么想要吃的，评论区里评论，下次给你安排上。